在美国电视情景喜剧《老友记》的开播25周年之际，剧中的三大女主重聚了。15日是莫妮卡、科特尼、考克斯的55岁生日，她在社交网站上晒出与 Rachel、Jennifer、安妮斯顿和菲比、丽莎·库卓的合影，并表示能和他们一起过生日太幸运了，我爱你们，闺蜜们，好爱好爱哟。对比以前的老照片，三位女主依旧风韵犹存，满满的回忆杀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